这一款蛋糕116，它是红糖糍粑蛋糕。Hello， 有人在吗？这里是大头 P， 看到了吗？今天又是一期外卖特品，因为最近成都有疫情，我们不能出去探店，所以我今天就买了一些听起来奇奇怪怪的甜品。这一款蛋糕116，116这么小一个蛋糕，我是没想到的。它是红糖糍粑蛋糕，所以这116是为我的好奇心买单。它给了你一罐红糖。上面有糍粑，这糍粑就是那种机器里面搅出来的，对，就是那个糍粑。好，它很红糖，它味道就是红糖糍粑本人，又没有什么提升，它没有花生碎，创意是蛮好的。我甚至吃了有点醪糟酒的味道，这不就冰粉？吃完之后就很想问一句，自己为什么不去吃红糖糍粑？他们家店原本还有咸蛋黄蛋糕，也是这样色的，老板说太难吃了，没卖了。让他们卖了这个卷儿，我就不知道这个卷儿能不能吃哈。看起来这个比较湿润松软的，咸甜咸甜的，你没有很另类，它适合喜欢吃咸甜风味的人。咸味的存在感还挺强的，但最后有一股咸咸齁齁的尾调，不算好吃。这个也是最近成都很火的贝果，这个是开心果的，看起来很诱人噶，它的奶油真的很多。哇，它这个好油啊，就初入口的时候还挺香的，吃到最后就感觉有点油，我不知道是不是因为它加了开心果酱，不太像个甜品。它这个是蒜香乳酪，我觉得这个还挺好吃的，咸咸的乳酪很香，它是热了的话会更好吃，我想把它加进去。就好吃啊，它贝果本身就很香，这味道很高级，他们家贝果18块钱一个，不便宜哦。这个味道还可以，我很喜欢吃，为我的好奇心买单的一天。 OK， 本期原种视频就是这样了，如果你们看到还有什么想要我测评的，也可以在评论里面告诉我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成都的小伙伴们，大家注意防疫哦，疫情期间不要乱跑。